料开吃！哇靠！哇靠！哇靠！哦，哇靠！啥哦？我的，哎呀，什么呀？不吃了，什么洋家伙？反正我吃不出来了。哎呀，不要双击了啊！谁扣个一，我送给谁了，我也不会吃，你们评论出来啊！不吃了，不吃了。大米，什么？作为一个吃货，最大的心愿就是收集你们的爱心。这个视频只要能吃辣的爱心啊！黄，能吃辣的宝宝记得双击666。接下来个狠的啊！你又来啦！双击了没有，老铁？来个笑口常开爆啊！我吃，熟了。哇，扇贝必须吃2斤一个的啊！